老公，我最近睡不好，下午没精神哎。你最近也常常犯油光，脾气爆炸，对不对？可能今年真的太热了啦。你太旺了，小心旺到脸上，可别急得哦。姑娘人家从家里到公司都在吹冷气，还能怎么办呢？要喝点酸的，收敛一下。蜂蜜柠檬吗？也可以啦，喝喝看梅子带皮柠檬水，可以让你喝上一大壶。不酸涩，不苦，有柠檬皮的香气，还带一点咸甘味。用整颗柠檬去打的，教我做，就只能用凤梨牌行动厨房去打字。做法我放在影片下面了。我这张脸就靠收敛啦，爱你哦。记得点爱心，我还要分享。留言去嘉义，前100名送价值超过2000元好礼，买贵退差价。